河，江南烟雨行舟，乱世成空卷起多少的烽火。万里山河都踏过，天下又如谁手？分分合合不过几时在春秋。我在十面埋伏四面楚歌的时候，把酒与苍天对酌。纵然一去不回，此战又如何？谁见万箭齐发，星火满天夜如昼，刀光剑影交错。而我枪出如龙，乾坤撼动，一笑破苍穹。长枪刺破云霞，放下一生牵挂。望着寒月如牙，哭声纵马，生死无华。风卷残骑列甲，血染万里黄沙。成败笑谈之间，与青史留下。在十面埋伏四面楚歌的时候，把酒与苍天对酌。纵然一去不回，此战又如何？谁见万箭齐发，星火满天夜如昼，刀光剑影交错。而我枪出如龙，乾坤撼动，一笑破苍穹。长枪刺破云霞，放下一生牵挂。黑龙江大兴安岭地区11月11号塔河县10点49分，零下13度，现在是今天气温是零下7到零下23度。塔河县人民政府。目前还是在大兴安岭地区。煮点东西吃。青菜再加一点，煮完赶快打包东西，继续出发，游戏继续。快递我也不等了，快递是几瓶气罐那个雨雪天气那个车，因为8天了，估计要等10来天，等不了了。气罐我还有3罐，路上再买吧，到超市看有没有，小卖店一类的看有没有。加点青菜，等一下吃完饭赶紧打包东西啊！马上12点了要退房了，这在一个小旅馆里面。东西打包好了，走了。离开这个小旅馆，这个小旅馆曾经住了2次了。之前来漠河的时候，这里面也住过一次。刚才我看那个手机淘宝那个快递又到了，先去拿个快递。本来是不打算要了，直接点签收了，让别人随便处理。
看这个，突然又到了，大概有8天了，可以拿快递。塔河县大兴安岭地区，中国最北方的地区，塔河县城。哦。这边有个韵达快递，应该是这边拿快递。搞定啊！这是试关气罐。天气不下雪了，也不阴天了，太阳大晴天，感觉心情也好多了。长期低温环境下，人的心情有点压抑啊。长期处于那个低温环境中、户外环境中，那个状态是装不出来的，那种感觉、那种状态，除非像我这儿刚从小旅馆出来，是吧？又太阳又出来了，又大晴天，暖和一点了。对呀。
这边极寒之地，它这个雪的话是不会化的，它是直接蒸发掉，路上都没有水了。这是大中午啊。怎么判断这个是真的是低温环境还是假的？你就看地面上有没有水就行了。这地面上全部是干燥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像那个南极、北极一样，它这个也是没有水的，路面上都是干燥的，基本上。因为石头比雪的温度要低多了，不可能融化的。路面也是那个石头的。啊，不行，要把羽绒服给脱了。那出了城再说吧。现在已经到了这个产河县县城入口处，这有一个呼马河大桥。进县城也就是几百米。呼马河是黑龙江的一个支流，这个桥还是非常大的。旁边还有一个小溪，一个那种旁边的副桥还是什么的。这应该是从山里面流出来的水吧，我觉得。路面非常干燥的，没有水的，没有雪是没有化的。给我感觉是山里边那种温泉一样的水流出来了。外面还是非常冷，风非常大。这边有一个大的金色的球，很大的，我忍不住要过来下来合个照。旁边就是这个那个大桥呀，塔河县呼马大桥，呼马河大桥。这个柱子很大的，起码得有三层楼这么高。这个铁球很高很大的，拍出来没这么大，非常高啊！上面这个抬肚子得有2米吧。这下面这个台阶就很高了，上面还有很高很高。一出门，一出这个县城就是原始森林嘛。刚走出塔河县。一出县城就是森林嘛。咦，这个路好像不太好呀。这个铲雪车的话，最起码把中间的给铲掉了。一出县城，它这个路就没那么干净了，都是雪。刚才看到一个兄弟，我10多天之前就看到过他骑得比较慢。我现在从北极村最北边已经回来了，刚才又碰到他，他也是骑行的。迄今为止见到4个骑自行车的。主打的项目不一样嘛，他是搞直播的。不说名字了，他那个粉丝还挺多的。
它主要业务不一样，我这个主要是环华。到 G111国道3个1，这边雪好多呀。国道应该清理掉了吧？国道不清理，真的没法走。这路因为这个雪被车一压的话，是很滑的。虽然没有水，但是很滑。国道还好。这边清理的还可以。之前很长时间都在边境地区啊，沿着边境在走。现在的话，离边境地区大概有200多公里吧。我要拿出无人机来拍一下了，不知道无人机电池还有没有电，等下看一下。忍不住了。边境地区是不让用无人机的，但是这边应该还可以吧。离边境还有200多公里。还是用无人机拍一下。这是现在的大兴安岭啊，中国最北方的地区，平均海拔在500多米吧，刚才看了一下。现在还不是最冷的时候，这都是树木呀，都是森林，很高的。飞机飞到200多米，看着像草一样，其实这个树很高的。只有一条国道，一条省道，路上的车非常少呀，就我一个人，没看到几辆车。这可是下午1、2点。刚才看了一下手机，大概还有10公里到前面的乡镇。不要一听乡镇，这个偏远地区的乡镇其实就是一个小农村、小村庄。已经到了这个 G1112231这边了。前面现在还大概10公里。现在还不到晚上4点钟，再加把劲了，因为过了晚上4点半，天是很黑的。这都是丛林啊，好几十公里才有一个乡镇，还有一个村庄，可以这么说。这边的乡镇就是村庄，人很少的。啊，下来了，小便。已经走到 G1112231这边了。这个相机赶快拿进去，拍画面的话，拍个几分钟，赶紧放怀里面、口袋里面，在外面直接都没有电，然后充不进去电，然后打不开，就这么脆弱。我手机什么都在口袋里边，不能放外面。嗨，有味，没准吧？那是相当安静。再过1个小时，这边相当恐怖，天非常黑。好了，稍作休息，我们出发。好像有火车道的声音，火车的声音，应该快到了。天黑的就这么快，这大概只有4点半左右。如果再过半小时，5点半的话，再过1个小时，那相当黑的。这边有一条火车道，应该快到了吧？已经到了。这里是大兴安岭地区翠岗镇，看人还挺多。这就是这个整个乡镇，就这么大。找了半天就在这儿了，
这个是脚印是我踩的，因为这个大门的话是外面是反锁的，里面明显没有人呢。你看这房子都透气的，这原来没有脚印，然后门口是从外面锁上的，里面是没人的。待会儿就搭帐篷搭在这儿吧，没有更合适的地方，因为这边是木板，然后最起码挡风，三面挡风嘛，就这么定了。这还有路灯啊，估计等一会儿路灯要灭了。这是这个乡镇。就这么定了。这是后面扎个帐，不能再等了，再等的话晚上温度很高的，晚上温度很低的，办什么事都不方便。拿这个用这个菜板吧，切菜板，这个切菜板我没用过几次，把这个血清理一下，清理一堆，那个搞一搞。差不多了，可以搭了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找个小卖店吃点东西，骑着车过去。这边有个小卖店，进去吃顿泡面，然后喝一瓶水。刚才问另外一家也有小卖店，但是他没有开水，就来这一家了。最起码有热水可以泡一泡。那个炉子的话是打不开的，我随身带的那个炉子，气温太低了。在那个小商店吃了桶泡面，喝了瓶果汁，糖分的饮料，补充能量。现在回来了，前面这个桥的话是这个乡镇一个亮化的做的亮化的桥，现在温度好像是零下18度回露营地，就是这边好多都没有亮灯了。看到没有？像这种只有小动物的脚印，这都是没人的。回来了。进帐篷。进帐篷要暖一会儿，这帐篷还能升温。这个火打不开呀，气管我正在暖，不知道行不行。虽然温度没这么恐怖了，但是最低还是零下18度。车的话就放这儿呗，就在路边。这个雪都是我清理的，这边是没有人的，对面好像也没人，不过对面的房子锁上了。好了，拉上，这冷空气太猛了，手没有霜呀。老两都不好拉，刚刚费劲拉。暖一会儿睡觉。已经开始结霜了，那这户外电源冻得
嗷嗷乱叫，希望晚上还能充一下电。有几天是那个直接充不进电了，解爽。这都是爽啊！看一摸着都白的。这温度还是可以的。现在是晚上10点24分，大兴安岭地区呼麻县翠岗镇，11月11号，星期六。现在气温是零下19度啊，今天气温是零下8到零下21度，最低气温等下要达到零下巅峰时期零下21度。看一下地图定位，直接定位，天天定位。妈呀！怎么那么多广告啊？高德地图，翠岗镇，看到没？所在位置是翠岗镇，大兴安岭地区。这边还有个小火车站呢，离塔河县不远啊。这现在的位置啊，中国太大了，其实我感觉每天都在前进啊。但是你打开地图一看，定位怎么还在这里？其实已经在走了，不一样了。前一段时间在这个鸡头这边最北边，这几天已经走出来一点了。看着爽，都不能摸一摸都是白的，就不能太靠边。待会儿摸几下睡觉了。